Hello， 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婉君，想跟大家分享一个这2天发生的小故事啊。这不是我们的船前2天停靠在第2站的时候呢，我们在等着啊，在船舱上等着下船。当时在等着的时候呢，周围就围了很多人啊，都在那等着下船，周围坐着的呀，什么站着的呀，密密麻麻一些人。结果我就特别不争气，在那个时候突然之间就抑制不住的咳嗽起来了。我不是讲我们的新冠后遗症，这咳嗽一直没好吗？哎呀，那个咳嗽呀，就越想停，结果就越停不下。旁边就是那船舱，我就拐在那个角落里，但是那也有人啊，就是咳嗽的呀。就你说在这个非常时期，又在这么一个密闭的空间里，而且自己长了新冠之后，就觉得很丢人啊，觉得我是一个弱势群体啊。你说又特别的窘迫啊。正在我咳嗽没完的时候啊，忽然之间就旁边等着下船的一个美国的中年妇女就过来了。非常亲切的走到我跟前，就这样拍着我的后背说 It's okay, it's okay， 就说没关系没关系啊，说你可能是是不是过敏啊或者怎么样，我就一个劲儿说 sorry 啊，他说没关系，他说不要不好意思，因为我相信我们都是安全的，因为我们都是经过检测上传的，因为我的妈妈呢，你看也有这个毛病，一到过敏或者一到不舒服的时候呢，就会咳嗽的抑制不住啊，没关系。然后呢，他又这样一直非常安慰的这样捋我的后背嘛，就安慰我，就是让我 calm down， 让我安静下来，让我平静下来，因为他也看到我非常的窘迫啊，非常的不好意思，所以当时他这一个无心的举动啊，让我当时心里啊那个感觉啊，我想可能朋友们都能体会得出来，所以慢慢的一放松下来，这个咳嗽慢慢就好了。虽然说啊，我们得了这个新冠，现在确实是安全期啊，但是总是在这种非常时期，一个咳嗽一个喷嚏可能都会引起周围人的一些不安吧，所以我们自己也是非常的注意啊。但是他们给我们反馈回来的这种一种安慰的一个很暖心的小举动，也是让我感觉到心里很舒服了。还有一个事儿啊，就是我们那个游轮那天不是停靠在一个第1站的时候呢，儿子呢就买了一个冰川漂流的一个旅行项目啊，穿着短袖参加冰川漂流去了。那天我跟老王呢就没有下船，然后我们正在船舱往那边走的时候，路过一个酒吧台，这个时候呢，忽然之间有一堆人等着下船哈，忽然之间就过来拦住我们了，一个胖胖大大的白人，一个老阿姨哈，就说是你们今天下船吗？我和老王一下被拦住之后莫名其妙说我们今天不下船啊。接着这个老阿姨就笑嘻嘻的又拿出一张卡来啊，就说是既然你们不下船，这张酒水卡就送给你们了。当时一听这个，我和老王就莫名其妙，怎么忽然之间送给我们一张酒水卡呀？他说这张卡呢是我买多了的，今天一天这张卡的酒水是免费的啊，我下船去旅行去了也浪费了，你们就拿着不下船在这消费吧。最后还开玩笑加了一句千万别喝醉喽。所以当时弄得我们也是大家都很开心，哈哈一笑啊，就这样子。然后说起这个事情来呢，还有一个什么事情呢，在这边也是经常能遇到的，就是停车啊。那天我正好一进停车场呢，就被一个男孩子就给招手就给拦住了之后，我说怎么了？一进停车场，他说我这张票后面还余着好多个小时呢，你就不用买停车票了。就把这个票给我了。说这话呢也是好多年前啊，但是从那以后，我在美国和加拿大不停的遇到这样的事儿，以至于让我自己也养成了这样一个好习惯。如果说你买到停车票的话，你就干脆把剩下的时间呢送给随时进来的一个人。这样的话呢，你后面不送人，你也是浪费了，干脆你就做个好人，做个好事，不就挺好的了吗？这边还经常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呢？就是说，比如大家可能在餐厅吃饭，比如今天这周人可能特别开心，有一个非常开心的事情一看就是买单的时候就说是我把邻桌这个客人的餐呢，我今天就给买了。结果这桌客人要买单的时候呢，服务员就说那桌客人已经把你的餐单买了。那肯定这个人也有人帮我买单啊，肯定他也会非常高兴。然后他就想把自己的这份开心呢传递下去，就把另外一桌的客人的餐单呢也给买了。所以就一直这样一个良性循环。所以其实我也遇到过这样的情况很多年以前我在一个餐馆吃饭，当时我也是觉得怎么会有这么好的事情啊？所以说就是形成了一个爱心的这么一个小传递吧，也是让人很暖心的一件事情了。哇！梦里的云彩翻过了千山，轻轻落在日月轮回的下游，暖暖的阳光
像花儿一样盛开。我的梦在你的山下醒来。